韭菜别总是蒸包子、包饺子和烙馅饼吃了。今天分享一个韭菜好吃的天花板。早上起来做上一锅，营养又美味，全家都爱吃。把切好的韭菜放入一个大一点的碗中，再往里面加入1碗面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搅拌好以后，再少量多次加入温水，水一定要少量多次加入，这样才能掌握好它的干湿度。还有韭菜在揉的过程中也会出一些水分。搅拌成絮状以后，再下手揉，揉成一个光滑一点的面团，然后再移在案板上多揉上一会儿，再搓成均匀的长条，再切成均匀的小面剂，再把小面剂揉圆，最后搓成圆柱形。盘子里面喷上一些食用油，把面剂一个一个放进来，上面再喷上食用油，锁住水分。最后盖上保鲜膜，醒面20分钟。再准备3个西红柿，倒入开水，把西红柿浸泡一下。再准备小葱，切成葱花。再准备1块生姜，切成姜末。再准备几粒大蒜，切成蒜片。小料切好后，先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空碗中打入1颗鸡蛋，把鸡蛋充分的搅散备用。这时候我们的西红柿也已经泡好了，把西红柿剥去外皮，再竖着切上几刀，再横着切上几刀，这样我们的西红柿丁可以快速的切出来。全部切好后，先放入盘中，起锅烧油，油热先把小料放进来，把小料炒出香味，小料炒香，把西红柿倒进来。西红柿一定要多翻炒一会儿，把西红柿炒出沙。西红柿炒出沙以后，再倒入多一些的清水，再根据个人的口味加入食盐，再加入一些松鲜鲜，再加入一些白胡椒粉，搅拌均匀，把汤汁烧开。盘子里面多余的油倒在案板上，把面团摁扁以后再1分为2，然后再用手按压成一个宽面条。这时候我们的汤汁也已经烧开了，把宽面一个一个下进来，用筷子轻轻地搅拌一下，预防粘在一起。把宽面煮至漂浮在上面以后，然后再放入1把油菜，再把鸡蛋液沿着锅边淋进来，搅拌均匀，把鸡蛋花煮熟。出锅之前再加入一些香油。韭菜面吃起来口感层次超丰富，一口下去满嘴留香。学会这样做，韭菜再也不会吃腻了。看完我的视频，要记得给阿鹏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和转发。下个视频再见。